千种饮料，万种饮料，你们唯独喜欢百香果。这百香果除了酸以外没别的毛病，我真的挺能吃酸，但是这个百香果这个酸我真有点受不了。我都感觉它折嘴唇儿，这一瓶百香果又光瓶了。这要把百香果换成葫芦娃，我是不是早被揍死了？这一年喝进去多少百香果？哎，又酸又凉，最多最多这么多，极限了。来了，